你又不是长生不死，我凭什么从这边欠你一条命啊？ 我不会骗你，更不会害你。是，可是你瞒着我，我都说了，只要你说，我就相信。可即使这样，你还不是一言不发吗？你陪我在这坐着。啊？我想念这一点。 Thank you.